这辆从580公里外的福建拖过来的保时捷卡宴，下班回家的途中，前减震突然炸了，保险公司不予赔付。4S 店给出的答复是更换2条全新减震，总价格是39800，车主当场就傻眼了。好在之前车主看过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于是通过视频找到我。下面就看我们是如何将减震修复回去。师傅再利用专用设备将新皮囊与端头扣压回去。即使师傅有几万条的扣压经验，也不敢有半点马虎。愿意干这些活的人已经越来越少。如果有缘刷到这条视频，麻烦您伸出发财的手，顺便帮我点个赞，得到你的肯定就是对我最大的鼓励。感谢你们！组装好机芯，换上新顶胶，这样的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